家是避风港，但是对有些人来说，家却是枷锁，是他们的噩梦。自从邓如文杀夫案爆发以后，一向被视为家丑的婚姻暴力成了众所瞩目的焦点。宣誓要互相扶持的夫妻为什么会怒目相向、拳打脚踢呢？婚姻暴力到底能不能避免，又应该如何因应呢？各位观众朋友您好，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古节目。的确，婚姻暴力这个问题呢，最近相当的热门，也越来越受到重视。为什么终身相许的亲爱伴侣到最后呢，会以暴力相向，甚至演变成杀夫或者是杀妻的悲剧呢？在这方面，佛法又能提供给我们什么样的智慧呢？我们来请教圣严法师。法师，的确啊，最近这个婚姻暴力的问题相当的受重视，不晓得您对这个问题啊有什么样的看法？一般的人来讲，这个心理不正常，再加上环境的复杂，而使得人不能平衡的时候啊，就会产生家庭里面的一些悲剧出现了。至于说婚姻暴力，我想就是，不是夫妻之间的呀单纯的问题，应该呢跟他们的环境呢、整个环境有关系的啊。那么在目前为什么越来越受到社会的重视、舆论的讨论？好像最近以来啊，这个婚姻暴力的事件越来越多的样子。其实，婚姻暴力的事件跟我们整个社会的一个这个人的价值判断和社会的风气啊有关系。人动不动啊用暴力，动不动啊诉之于这个肢体的动作，而不是啊用理性来考量和啊用啊智慧来处理，都是用情绪啊来发泄。现在因为这个社会是这个样子啊，所以说呢，家庭也会变成了很不容易稳定了。那么在一个假如说从这个佛教的观点来看呢，我们说是共义，所以共同的过去无量世以来呀，不同的人在不同的地方造了相同的类似的一种义，那么在我们这个时代，在我们这个现在的环境，同一个环境里边呢，发生了这种暴力的现象。可是能不能够弥补呢？应该要可以疏导、可以解决的。因此呢，用佛法来处理是最好的。那是不是这跟佛法里面讲的嗔有什么关系呢？是啊，所以情绪就是一种烦恼。烦恼里边的呀，有两大这个问题是最难处理的。第一个是贪，就是贪欲；第二个就是嗔恨、愤怒，这是很不容易处理的事。这两大烦恼啊，如果能够处理的话，他已经出三界了，就是出生死了。但是呢，如果有一点就是宗教的信心，或者是人格的修养，那内在的功夫，常常有一些反省或检讨，还有呢，对于另外的人呢，要尊重他，能够关怀他，这样子的话，这种婚姻的暴力事件呢，应该会减少到最少最低呀。是，可是很多的先生啊，他往往会说，我之所以采取行为暴力，是因为我的太太先用语言暴力来刺激我。那么对这一点，不晓得您有什么意见？我想也是事实了哈。在我的这个弟子之中啊，就有一个对夫妇，因为太太是太会讲话了，太太总是一讲出来就是啊，先生没有还口的余地，那先生既然没有机会讲话，就用手了，就用拳头了。因此呢，常常把他的太太啊打得耳青鼻肿的。因此呢，他的太太就来到我这里来告状，说他的先生怎么打他，怎么虐待他，怎么暴力。然后我把他的先生也找来，好在他两夫妇两个都叫我师父啊，我把他找来，那先生就讲，他说我不打他，我没有办法忍受啊，我只有打他以后他才不讲话，要不然的话他不断地在折磨我啊，
不断地在这个数落我，我没有这么坏啊，没有坏到那个程度啊，他就把我说成那样子坏的时候，我只有揍他了。那我就找他太太再来，我说你挨打是不应该的啊，先生打你是不应该的了，可是你经常得给你先生啰嗦，你应该也要检点一下呀，你以后要少讲一点话，那个不是说有问题的时候就用嘴巴讲，而是劝导。也有些夫妻啊，发生了这样子的暴力事件呢，别人就会劝他说，哎呀，这个夫妻啊都是相欠债的嘛，你就是欠了前辈子欠了他的债，所以这辈子呢你就来还他嘛，你就忍耐一点吧。我们真的该这样逆来顺受吗？逆来顺受这句话是错的，我们要面对问题而用智慧来处理问题，不是说挨打就是挨打，挨骂就是挨骂了。挨打的时候不要还手，挨骂的时候不要还口，这个是啊防御的最好的措施。如果挨打的时候你还打，那可能第二一个拳头又来了，那就是相打了，变成相打的时候损失最大，两方都是大损失。那既然是夫妻的话，他打你，你已经痛了，你还愿意也他让他打痛他吗？不要是报复他，应该呢能够啊接受以后想办法如何来化解他，像打太极拳一样的要四两不千斤。但是呢也有这个婚姻的暴力啊，它是没有原因，并不是因为丈夫怎么有问题或者是太太有问题，但是就是有一方啊他的精神发生这个精神状况发生问题，或者有一方就是通常都是喝酒了以后啊，容易就是情绪很暴躁啊，或者有的人就是习惯的用拳头来解决问题。是像这种问题呢，如果已经呢经过尽力的疏导，尽力的呀，尽量的呀，用人事的来解决哈，用亲戚朋友或者自己跟他恳谈，当对方啊不是那么暴躁的时候，可以慢慢的跟他谈。如果谈不拢，一次一次的谈不拢，那怨偶在一起不如分开吧。那这个在佛教来讲是不赞成离婚的，可是天天打架，这不能解决问题。那这分开是不是比较更好一点呢？总比杀夫或杀妻好。对，所以是这个我只是劝和不劝离啊，而且呢劝彼此互相的为了家庭，为了婚姻，为了自己，为了对方，这样子的设想的时候啊，只要有一方比较能够理性，比较能够原谅宽恕对方，那么这个家庭至少能够维持一半的和谐的状态。这如果两边呢都是坚持着自己的理，坚持着自己的立场，那这个婚姻暴力事件呢，我想是这是没办法避免的。